大家好，我是大海啊。最近网上盛传啊，中国最严的这个汽车检测机制 OBD 啊，最严新规颁布了，这个那个这的。当然，按我现在正在说的此时此刻，中国一系列的所谓官方跳出来辟谣说，这是谣言。但是这件事情具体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我查了一下啊，事实上第一个出现这个谣言的时候呢，是在11月23号就已经出现了类似这样的声音了。OBD 是什么玩意儿呢？大家网上其实可以查得到啊，就是智能汽车检测系统。扬言呢是说2011年7月份以后生产的国产车呢就要严查这个部分啊，很多这个车主抱怨说是有些检测厂啊，无论怎么检都检不过去。啊，当然你花钱请别人代检就能过，还盛传啊3次不过就要强制报废等等等等，就越说越邪乎哈。为什么我要把时间线列出来呢？啊，也就是说11月23号就已经出现了这件事情了，而到了12月，这都马上都快月中了，所谓辟谣才发生。目的是什么呢？啊，就是事实上来讲，我们可以粗略的理解成为，你硬要把这件事说成是一些边边角角的小地方啊，3线城市啊、4线城市啊，然后偷偷摸摸的想用这种方式敛财，这件事情它发生过了吗？它确实发生过。但是为什么辟谣呢？那么基本上中国很多政策处在的就是先吹风先试水啊，温水煮青蛙，青蛙不叫唤呢，那基本上就填鸡粥了。青蛙要叫唤呢，咱就把这火一灭啊，就说这样保护野生动物啊，经常搞这种事情。OBD 检测呀，其实有人说是针对这个中国买这二手车的车主，然后呢，针对2011年以后的车，是逼大家换车、换电动车。当然，这都是一些政策或者操作办法之后的联想。而事实上是只有2011年这个7月份以后生产的车上才有这个系统啊，11年以前的车你想这么查也查不了啊。无非呢就是中国这个地方吧，就无论有什么对车主也好，对公民真正的安全有作用的这些机制方法，真用上的时候也是他妈的歪嘴和尚来念经啊，多好的经他也给你念歪了。只要跟收钱有关的，在中国是只要能跟收到钱有关的啊，一纸政令啊，一个内部规定啊，他就开始执行啊。至于说所谓送 M 厂去维修，指定的 M 厂，M 厂就是那个负责维修的啊，美国的这 IM 技术 ，I 就是检测，M 就是维修，送到指定的维修厂去维修，它就能过。就这些事情为什么会发生？啊，咱们不管是不是视频造假，还是文案造假，还是一些流量号这个刷流量，这些事情呢，据我能收到的消息来看，是真实发生过的啊，就是火刚开开，青蛙就开始叫了啊，生不逢时。为什么呢？从11月23号到12月8号附近这段时间啊，类似这样的消息，纵观所有的评论下，你都不可避免的看到一种评论风向，就是既然我的车我已经穷成这样了，我的车3检不过强行报废，那么作为一个报废车，最好的出处就是开车大限中。中国2024年年末之前发生了非常多的开车限中事件，于是呢，这种口号、这种风向，让官方不得不考虑，是不是要先把这件事儿，先把这火先关了吧？啊，先保护一会儿野生动物。这个青蛙们开始叫了啊，田鸡粥本来都要保熟了，又给这煮熟的鸭子给扔回去了。其实呢，从科学一点的说法来讲呢 ，OBD 检测这件事情并不是中国独有的啊，这一点咱们得实话实说啊，实话实说啊，还是那句话，不能逢中必反啊。中国干点什么事儿，咱们都说那么臭不要脸，不是这么回事。事实上，在整个亚洲啊，在亚洲里管的最严的是日本啊，日本的 OBD 检测要远比其他国家严苛的多，费用一点都不低。当然，日本那种刻板啊，就这个房子按中国人逻辑，就是住个10年20年，我想修就修，我不想修我就不修。日本不是，定期必须修。你问你肉眼看上去这跟新的似的，他也给你搭上架子修。电梯啊、楼宇啊都是这样的，车也是这样。日本查的也非常非常严啊，欧洲国家也查啊，美国、欧洲像查的比较凶的就是意大利和英国啊，其实查的都非常严。它有没有作用呢？肯定是有的啊，肯定是有的。当然，就是有些人抬杠说，那你说那1940几年的老爷车没活路了呗？不是的，
检测标准不一样，因为中国呢执行任何政令呢，经常是一刀切啊，负责检验的人员呢，我也不管你大个啊，你甭管我这手头这个检测机器有没有故障，反正我这上面没显示你过你就过不去啊，它就这套逻辑啊，于是导致在结合了若干的事件频发之后，这件事情就会感觉是在经济不景气的情况之下，垄断性行业啊，利用自己手里的特权进行又一次的收割。不难，就是不得不让人产生类似的联想，因为这样的事情高度频发，只要手里有点权力啊，你还别说搞汽车检测的了，那停车场看门的那个，他都敢给你乱讲规矩啊，只要他手里有点权力啊，这就是中国特色嘛啊，所以呢，最近一系列的官方开始辟谣啊，说这个不实啊，这是谣言啊。然后呢，官方媒体报道的这个所谓记者采访的这个检测场是哪儿呢？几乎都集中在大型城市的北上广深啊，最出名的几个大型检测场，他们没有真正执行这件事情。当然，这是可能性的真相之一。我为什么要用这个字眼呢？就是有可能，也不排除。事实上，他们是真想这么干，但是发现苗头不对，然后就说不这么干。因为咱们也知道，中国没有真正意义上的新闻，全都是宣传嘛，对吧？所谓的某一些车主说我没发现啊，我这正常就能过呀，什么巴拉巴拉巴拉，对吧？大街上有不满的人，那声音发得出来吗？突然觉得啊，这个你幸福吗？啊，我的幸还挺服的啊，我服了啊，就这种的声音就容易发不出来。所以呢，这就是著名的中国的塔西佗陷阱嘛，就是大家经常干的没屁眼子的事儿，然后呢，你说什么呢？它不太容易让人相信，而且以他们管理方式的这个尿性呢，就是肯定是，能咔嚓你一刀，他就咔嚓你一刀。可能呢，还是那句话，生不逢时，这个时候不对啊。大家采取这种交通工具大限中的频率太高，每逢这样的消息一颁布，然后底下的评论当中必有这样的暴论血腥暴论，马上中国就年根了呀。所以在过完农历新年之前啊，在过完中国的农历新年之前，多数情况下，在执政党的这个或者执政者的眼里，这段时间其实都会相对消停啊，不会有什么刺激你的根本性政策非得颁布出来刺激你，不会。但过完春节就不好说了。啊，就像老百姓突然喜迎涨价，喜迎车涨价，喜迎油涨价，喜迎这喜迎那的消息就有可能发生。只要被他们准备好了，我们防止你这个开车干这，防止你开车干那个，然后你买菜刀我也给你实名了，只要他做好了充足的准备了啊，那突然间他就为你好了啊，只要你付费，突然间他就有可能就为你好了啊。所以到现在为止啊，时间线是截止到现在为止。官方说这是谣言，但是呢，这大概率就是个吹风会啊！看看民间的反应啊！青蛙们呱呱叫嘛，哇哇哇哇，玩命的吵吵啊！悬！如果这个头年根马上这个要春节这期间，大家都开着你让我的车报废，我给你拼了，就类似这种啊，这就不合时宜。说明呢不是他们不想干，是想了一下。冲动了，唐突了，没想好啊，就小小的测试一下，然后测试失败，那就不干了呗，暂时不干嘛。就跟之前那个上海浦东机场，突然注册成某某那个出租车公司，外边的车不许进，只许打他们车是一模一样的。只要让他们捞着机会，只要让他们觉得最近太平了，他们就敢这个温水煮青蛙。所以车主们还是稍微小心一点吧，保护好自己的车。保护好自己的车的意思是指呢，你也别把那车那个一点火的时候后边猛放屁，崩黑烟啊，以为他妈挖着阿拉伯神灯了。您这个车的养护和车的保护这事儿呢，跟您的这个健康息息相关啊。这件事情呢，维护自己健康和公众健康这件事儿本不是坏事儿，只不过呢，中国那个地方呢，是把任何听起来好的事情，最终都能给你办砸了啊！这是他们强项，祖传的，这是传统啊，祖传的，所以呢，未来，反正这风已经吹过了啊。至于大风过不过得来，我个人怀疑，早一天晚一天都会来啊。大家小心为妙吧。行吧，我是大海，咱们下期再聊。